作者白日放歌，演播穆思维、墨玉千金。2824集。表面上看起来跟普通地狱之花倒是没太大差别，只不过上面溢散着大量的魂气和阴气。张凡下意识摸了摸鼻子，按照老鸡头的说法，这样的地狱之花并非生长在阳间被阳间环境同化的地狱之花，而是取自于阴曹地府。当初雅西二大爷院子里面组成的六项法术的地狱之花就是这样的。寻常情况之下，这种地狱之花碰到阳光是会打蔫的。当初雅西二大爷家院子里面的地狱之花之所以暴露在阳光之下没有打蔫，是因为六项法术的作用让阳光和那些地狱之花形成了阴阳平衡。灵官森林里面树木繁盛，可以遮蔽阳光，所以张凡并不能因为灵官森林里面生长着取自于阴曹地府的地狱之花而贸然判定那里面就有着六项法术。想到这里，张凡问，那些地狱之花有暴露在阳光之下吗？这个我还没注意，我看看啊。时间不长，南宫清便开口又说，有有，就我身前的状况而言，有大概三分之一的地狱之花暴露在外面。回答完张凡的问题，南宫清忽然意识到了另外一个问题。小凡，你说这些暴露在阳光下的地狱之花怎么没被阳光给晒死呢？这些地狱之花所组成的法术与阳光形成了类似于太极这样的阴阳平衡，因此地狱之花才不会枯萎。这个法术应该是阴曹地府的六项。情况都已经搞清楚了，张凡方才做出了这样的推测。六项法术？小凡，你了解这种法术吗？有些了解，我这边有关于这种法术的相关文本。对了，你那边的干粮还可以坚持多久啊？大概还能坚持三天。我现在在四亚，要去你那边怎么的也得一天的时间。而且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即便去了，进入灵官森林之后也不一定就可以找到你，这样的话反倒是浪费了时间呢。是这样，所以需要你自救。我一会儿把六项法术的文本发给你，之后的几日里你好好的研究，争取可以在15号光之前能走出来。好。南宫清有些底气不足，六项类似于太极八卦，太极八卦的难度他很清楚，那六项又能简单多少呢？更何况时间还这么短。张凡自然看出了南宫清的心思，他鼓励说，六项虽然比较难，供你研究的时间也比较短，可是你的天赋不差，你也不需要彻底把六项研究明白，只要可以搞出一个大概能让你出来就可以，我相信你有这个能力。听到张凡这一番鼓励，南宫清的信心果然是增强了不少。挂断电话之后，张凡便把六项法术的文本发给了南宫清。先生，难不成阴曹地府的人盯上了擎天玉璧啊？要不然的话，他们也没有必要在灵官森林里种这样的地狱之花呀。张凡和萧冲闲聊的时候，他曾经说过，这种溢散魂气和妖气的地狱之花，阳间根本没有，是从阴曹地府而来。在雅西二大爷家里面施布着六项法术的人正是黑无常。张凡闻言微微摇头，萧冲所说的也是张凡的所想。从灵官森林出来之后，张凡一直在想，等自己实力强大了还要再去一趟，争取把那完整的擎天玉璧给搞出来。如今阴曹地府的人也盯上了擎天玉璧，那竞争压力无疑便是增大。另外盯上擎天玉璧的又是阴曹地府里面的谁呢？他们需要擎天玉璧又是要做什么呢？算了，不想了，咱出去转转吧。行。如果夺取真龙耳顺利，二人在此地也待不了多久，马上就要走了，那自然得出去好好玩玩。二人出门后到了租车公司，租了两辆大牛，沿着环城公路转了一圈，发动机巨大无比的轰鸣和那种风驰电掣，给了两人一种无尽的畅快感和刺激感。最后两人把车子停在了环海公路的采摘园，这采摘园里面除了椰子这样的代表性的水果之外，还有菠萝、芒果等等的南方水果。张凡和萧冲在采摘园里面进行了一场水果盛宴，不过吃的都不是很多，水果糖分过高，吃多了会腻。
随后两人便在采摘园的休闲区一边喝茶一边吃点心一边聊天。不好意思，打扰一下，您二位坐的这个位置后面景色很美，二位可不可以让一下，我们借用您二位的这个位置拍张照。一名身着淡绿色碎花长裙，披着披肩长发，鹅蛋脸，五官还比较精致，颇具御姐范儿的女孩，面带笑容，十分客气礼貌地朝张凡询问。长发女孩的身边还有一个身着一身红色长裙，留着波浪卷发，皮肤白皙，模样较好的女孩，整个人带着一股性感范儿，但看起来却十分的高冷。张凡和肖冲看了一眼两人，又互相对视一眼，站起身来把位置让给两个女孩。两位去我们的桌子上坐吧。不用了，你们不就照两张照片吗？这会儿就行了，也用不了多久。那好吧。长发女孩甜甜一笑，随后便和卷发女孩在张凡和肖冲原本坐的位置，在那里摆姿势拍照片。每摆一个姿势，二人都要花好几分钟，每一个姿势还得拍上好几张照片。十多分钟的时间很快便过了，二人不过才拍了两个姿势的照片，张凡和肖冲的腿都有一些站累了。于是肖冲提议，先生，要不咱们上他们的位置坐会儿。不用了，该玩的都玩过了，走吧，去下一个景点。啊，也行。肖冲点点头，随后两人便去拿他们桌子旁边和凳子上面的布包。长发女孩见此赶紧问道，两位这是要走吗？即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喜欢的话请记得点赞留言。